Hello，晨晨，你在干嘛呢？给妈妈穿项链呢。我也给你穿一个吧，我也给你穿一个，好不好？好，妈妈也来给晨晨穿一个项链。我先来穿一个小蘑菇。哎呀呀，我怎么穿不上？那晨晨帮我吧，你帮我穿吧。哎呀，谢谢宝贝，穿上一个小蘑菇。你也穿。妈妈再穿一个花菜，晨晨爱吃的花菜。我再来穿一个草莓。我看玉米，你穿的玉米呀，真漂亮。哦，我再来穿一个香蕉。穿一个香蕉吧。再来最后穿一个小猪猪。